当哥说吼，你传，伊昨天甲你传啦，我你一世人幸福。我小女生就痴痴的，好开心哦。大家想说，那他会继续关心他，多可怜。他不会，大哥说话算话。大哥呢，可能跟二三十个女生认识，他利用青少年很单纯这种心理进行这样的方式，所以你可以想见，哎，这个其实他就很好奇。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其实呢，孩子在成长过程当中会受什么原生家庭跟同侪影响大。OK， 好，这张图你有看过哦。这张很有名哦，就是还记得他这张 Kevin Carter 他拍的。那拍的什么？拍的呢？他呢，就是呢，一向在粮食供应中心，听到没有？喵喵。哎，他探头在看，有孩子吗？做点心让平头人卡。后面居然呢，跟着一只秃鹰，秃鹰有没有？虎视眈眈，应该说鹰视眈眈，在旁边等咬他，对吧？啊、哦。然后他拍完照，他这张照发到照片，发到报社，隔天刊出来，刊出来数以千计的电话打到报社来，这底下是死无良心哦，啊你也拍出来，啊你那个假戏干的拍，哎当时很多咒骂他涌入，结果呢这个记者不到一年的光景被发现重拾在家中，自杀身亡，受到这样的压力，可是据他同事回忆说，当时他有跟他讲说，他拍完这张照片。他起来了，把秃鹰赶走。但是呢，各位知道这些记者他们奉派到尤其第三世界落后地区去拍摄的这个任务，因为记者对报社来讲是什么资产嘛？你去给我得了疟疾，我派你去一个月，有半个月你在养病，那搞什么？我就不要派你就好了。所以他被严格的训练跟要求，你在这个前往途中拍摄途中，不可以饮用当地来路不明的水跟食物。而且不可以碰当地的人、牲畜、家禽，都不可以接触。拍完就要离开。所以当那些电话涌进来的时候，他跟他朋友讲说：“我好懊恼。”他坐在那边哭，哭什么？他说：“为什么那时候没有把这孩子抱走？”你想想看，舆论杀了这个记者。如果大家呢，我们说影像最真实，其实什么？影像才会杀人。因为我不在现场，我不知道真正的真相是什么。那如果今天这些还存活，是不是更多的真实现象我们可以被看见、被告知？可是因为这样，损失一名优秀的记者。好，好，可以看这些在干嘛？郊游吗？迁徙吧。逃难。对，你看这车上挂的满满的，把这些家当顶在头上，是不是？哦，这是什么？有一部电影叫《卢安达饭店》，有没有朋友看过？他讲什么？讲的呢？就当时卢安达这个地方啊，是由比利时的一个殖民地，他统治他们。那卢安达境内有两个族群，一个叫胡图族，一个叫图西族。哦，那呢，这比利时呢，这个呢，他们呢殖民这个地方，他把政权给谁了？他交给了这个图西族。可是呢，后来呢，卢安达要独立嘛，他被撤出。撤出以后呢，这比利时很坏，他把这个图西族。走的时候呢，却把政权交给谁？胡图族。那你看啊，当时是我图西族，我主政嘛。那你这些胡图族，大家种族对立，我尽量的刁你们，对不对？尽量的虐待你们。而这一项呢，他撤走了，就变成你当政，那你就想办法报复，对吧？所以呢，他拍有一个主角，这饭店的经理，高阶经理哦，他本身是胡图族，可是旁边他的太太跟很多邻居都是图西族，半夜呢。他们听说这些胡图族透过广播用一句暗语讲什么，让那个高速倒下来，什么意思？就是、啊、要出草的意思啊！哦，开始要打开杀戒的意思。他纷纷就躲到他车库来，然后我们出去马上就被人家抓去杀了。所以这个呢，经理他很棒，把他带到他的饭店安置他们，然后呢，他利用很多方法。哦，给他们食物，给他们房间，可是人太多了怎么办？食物总是会到尽，所以半夜他就开货车，啊、哦，去别家交换食物，回程他想要不要被这探军发现，就绕到比较偏僻的地方，刚好大人起大雾，开开怎么卡住？就下车一看，天哪，全部横尸片满满都是他的同胞，很难想象。就后来他呢，因为有国际媒体，也利用那些关系，把这些人。不管是他境内跟境外的这些同胞，通通把安置到安全地带，
哦，而成功营救他的种族。所以你看哦，种族的问题是非常害人的。所以你看这些人慢慢的旅程，这记者讲什么？这是我见过最危险的迁徙路径。这个照片呢，其实我自己去 research 它的一些背景呢，我发现啊，真的是蛮沉痛的。哎，我们这样说，有所谓的割礼，对不对？啊，在犹太民族，他们有割礼的习俗，我觉得 OK 嘛，尊重他宗教信仰，而且是有卫生嘛，很好。可是呢，这组照片是什么？割阴啊？什么叫割阴？就是呢，女生像这个15岁，大部分在非洲，哦，孩子在这个5到9岁，有家里的母亲或者女性的长者，就用刀子磨了头，来再找一个地方剥着这样子，还没有麻药，就要抓着，把女性的性器官阴蒂割除，结缔组织整个摘除，然后再用细铁丝把它缝，只留一小孔，让它可以排泄，一直到她婚嫁为止。而且这样的人口呢，在整个统计上面已经达到1.3亿，每年还以200万的人口增加，你可以想象吗？完全的杀人族，男人为上，把女性物化，我觉得太夸张了。这些妈妈小时候被她祖母这样的凌虐，她居然自己生小孩居然这样子，所以就是那种执迷不悟那种迷信观念。哦，就很难想到，哎，在世界其他地方居然还这样的事情存在。哦，这是哪一年的事？这应该在1980年代。对，所以联合国现在其实他也透过一些呼吁，希望他们不要再进行这样子很明显的。但是不知道这些少数民族很难，把他们根深蒂固的非常难。好、哦、，OK， 好，这个是让我们刚刚看那个海报，科索沃的战争。你看一下这一张，哎，我们看到什么？铁丝网。哎，一小孩对不对？哎，怎么有个铁丝网？原来呢，也是发生战争了，他往边逃嘛，这个难民收容所，发现人太多了，逼着他没办法拉起一道铁丝网，把它筑起来，对不对？结果刚好你看这孩子卡在中间，哎，旁边这是谁？妈妈。妈妈，他抓的这双手是谁？爸爸。那这两只手是谁？他的阿公跟阿妈。所以阿公阿妈已经在安全的地方，那你看哦，天下父母心嘛，孩子哎送过去，对不对？自己没关系，哦，所以这一张，那你看呢？战争发生当中，这些人的表情，你看惊恐，对不对？这很惊恐的表情，哦，悲痛无奈，是不是？那这一张更是惨不忍睹，这张是什么？就是发生炸弹攻击，他被通知他的亲人在这场炸弹攻击当中丧生。他的现场找到他的遗体，不但没有全尸，哎，你看一边拿着下半身，一边拿上半身，哇，那不忍卒睹，哦，非常非常的悲痛。好，这是911事件，对不对？都很熟悉嘛。那为什么呢？因为宾拉登他为什么要攻击美国？美国你自己是老大哥，你世界金融中心，双子星很厉害，对不对？所以呢，我把你双星炸掉，大家以为电影在上演。没多久呢，五角大厦也被攻击，是不是？哦，另外一架班机呢，在外面被挤了，哦，在外面坠毁，全部机上的人都无一幸免。因为呢，宾拉登他先把你双星炸掉，表示什么？你世界老大，我呢都可以把你炸掉，其他你算什么？直接挑战你权威中心。哦，所以因为这样子呢，后来呢，美国当就非常生气，他要报复嘛，所以。搜捕宾拉登，后来也因为海山入侵伊拉克，是发动了所谓的沙漠的运动。所以这一场战争在伊拉克战争当中呢，左上角这小朋友，他呢在回家的时候看见金属店，哎，哥哥回家突然间嘣炸掉他的手，然后呢哥哥长破土流打在旁边，哦，送到医院呢，哥哥已经不治身亡，这下就被救活，哦。那本来呢，这医生说没办法，炸成这样不知道怎么缝了、啊。哎，结果拿实际手术还忍下来了，又没有麻药，所以呢，这医生给他取个外号，叫 Lion Heart 狮子心，非常的坚毅，哦，很勇敢。那我给大家看一下，你看他在画什么？孩子吧，还是这样画画的？他在画什么？看出来什么？
飞机，那是什么？炸弹。炸弹天哪！他的生理才刚在修复心理的创伤此刻才刚开始，你很难想象要多少时间才能修复他心理的创伤。哦，那后来在这个美国呢，善心人士的帮助下，他到美国去就医，接受免费治疗，母亲跟孩子可以团聚。好，这个呢在沙漠风暴里面，底下呢就是呢，就知道，我们知道沙漠风暴，对不对？这个风沙非常大，所以呢，这些人拿出来相机呢，被这风沙吹得哗哗哗掉下来，那个红色在那空起来，你可以看到底下，对不对？就暂时很尽忠职守，就是很大的沙尘暴当中，还是在巡逻。那上面这一张呢，你看就像是他在干嘛？看戏，他在看吗？他在干嘛？看片耶，你看一下。你是在是在被帮助吗？怎么样？有听过？他在闻什么？我觉得他在闻什么？还要讲为什么？啊什么？有很多，刚才有人讲的闻家乡的味道，对不对？他看完，反复看，看完拿起来闻。他试图从字里行间去闻他妻子的味道、孩子的味道、母亲的味道，让他呢身在异地的他的心可以得到一丝丝的抚慰。好，所以像后面很多人，每到发行了，大家都非常非常殷切的期盼。好，所以书信还是有很大的功能。好，这一张呢，我看这颜色哦，蛮特别的。然后那光线很美，可是会看他的眼神，你觉得眼神那样什么？害怕，惊恐。他才刚逃到地方坐牢，才想说稍事喘息，接着旁边砰爆炸，好像九一地震完，大家都不太敢住在家里面，稍微有点天摇地动余震，赶快往外冲。所以这记者就讲说，我不仅被光线的美丽所吸引，同时也被他眼中的恐惧所震慑。好，那这个记者呢？他拍什么？阿富汗战争嘛。他到这个一个很小的，后面阿富汗，这些建筑庙室，然后前景有很多的鸽子，各位，鸽子代表什么？和平，希望，对不对？所以呢，他觉得就算在战乱当中，还是有一丝丝希望存在。所以他讲了一句话：鸽子围绕身边，仿佛天下太平，他们的翅膀扇动着希望。这是战争大中一个和平的小空间，这世界还是蛮正向乐观，还没有失去对人性的希望。好，这里呢要给大家看一下，这叫安利河的旅程。讲述什么？讲述呢，各位知道美国的南边是哪个国家？墨西哥。每年有数以千计、上万人偷渡进过美国，干嘛？取得工作嘛，非法移民。好，可以把钱寄回家里。好，那我们来看一下。